来念台语囡仔歌。毛虾卡，毛虾卡叮咚蛋，竹仔卡张经济。台湾出干真，干真真正济。淡水出毛虾，毛虾四线去。大埔拿出家己，家己大细卡，分销厝破香卡，香卡做好香，内山好种姜，种起大细皮，茄仔底出番薯，番薯真好食，暗鸡仔做目夹，目夹真好清，盐破口饲家玲，家玲饲久咬讲话，布鸡头拍面皮。面皮夹来真正烧，山顶分金蕉，粉来时间准，内衫发竹笋，竹笋真正青，后山出牛奶，牛奶真臭咸，日本出鸦片，鸦片真正香，海底出乌柑，乌柑真厚肉，布鸡啉汤塔，汤塔真正悬，生囝孙中状元。状元出油鸡，贼仔偷掠鸡，掠鸡掠去藏，红菇换肉粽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《毛蟹滋胶》。毛蟹滋胶，应当至竹林下拉弓箭。台湾出芒草，芒草真正多；淡水出毛蟹，毛蟹四散去。大埔林出蹄带，蹄带大小只。云霄错剖竹材当香角，香角做好香。深山好种姜，种了大小串。西子底出地瓜，地瓜真好吃。按街子做木屐，木屐真好穿。眼破口养8个，8个养9善讲话。不街头打棉被，棉被盖了真正暖。山顶熏香蕉，熏了时间准。深山长竹笋，竹笋很绿。后庄出牛奶，牛乳腥味浓；日本出鸦片，鸦片真正香；海底出黑贝，黑贝肉真多。不接临糖塔，糖塔真正高；生子孙中状元，状元出游街；小偷偷抓鸡，抓鸡抓去藏；红龟换肉粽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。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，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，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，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